各位观众，欢迎继续收看咱台视在一点台语新闻，我是郭怡中。新闻都开始，先查大家关心在一点上新的现场消息。来关心国民党总统初选民调，今仔日正式上场。台北市市长郭文哲的幕僚李进英，昨伫人面册铺文，叫人莫投给韩国瑜，都爱投郭台铭。这件代志嘛引起话题。郭文哲讲尊重，下早嘛有上新的回应。第一点哦。我们台北市政府本来基本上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从深蓝到深绿的都有，它是一个蛮多元的团队的。所以年轻人关心国家大事，我也不能去勾搭你不能发表意见所以每个人有发表他的意见的自由另外也是这样的，每个人都有他的出身背景，有他的朋友也这样所以我们也没有办法去管那么多。他事先是有跟我讲的听一听。不过我是老讲，因为我这2天。我从那个上海回来，又到南部，今天早上7点半又来上班，你知道？坦白讲，那篇文章我都还没看，到底写什么？等我看过以后，我再详细跟你讲他只有跟你现在正盟国民党初选，然后他刚好又是你的幕僚，会不会担心被解决是你准备要可能会影响国民党的初选结果？不会啦，通常我们都是被带风向的，我们也没有去带什么风向。不过这样的，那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想法，你也没有办法禁止他说你不能写。像那个李进说有含不投，这个是你的想法？有含不投，那他们说明为什么？他挺过了。他挺过，那他没办法，他挺过了。是他爸爸跟他郭台铭比较来讲，我都比较。不过这样的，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想法啦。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是多元的。那你的想法呢？我还没有想法嘛。等我自己想要选，我再开始有想法，还来得及。那如果你接到国民党的电话？第一个我平常都没有在家里，所以一定不会接到周记。第二，我平常手机都关着，只有晚上回家才打开看简讯，所以一定不会接到。那如果未来就是真的是韩国瑜出现的话，你会争取跟郭台铭的合作吗？会柯郭配或是郭柯配？好像也没有，这等我真的要选再来讲吧。不过目前好像也没有这种说法，有吗？没有吧？因为你现在就是幕僚帮你。